待在房车里面，外面狂风暴雨是一种什么感受呢？昨晚一夜的妖风加雷雨，我算是体验过了。早晨起来，打开窗户，清新的空气扑鼻而来。由于昨晚房车周围沙沙作响，我还是去检查一下吧。就这样，我的房车盖上了一层竹叶被，车里面特别不隔音，每一片叶子的掉落我都能感觉到。看到这里，我才想起我的房车里面缺一样东西，那就是扫帚。我爬上去一看，整个车顶也被竹叶盖满了。由于车顶太高，这里爬不上去，必须得拿梯子。每次爬这个梯子，我内心真的十分恐惧。有谁跟我一样也恐高吗？车顶的这些叶子真的让我崩溃了。这些叶子要是不打扫干净的话，很影响我的太阳能板充电。扫帚是没有了，就拿这个刷车拖把将就使用一下吧。还别说，这玩意真的挺好用的。打扫完整个车身，也得把地面清理一下。房车生活，不管走到哪里，都应该从小事做起。夺人如夺己，夺己亦度人。有朋友知道竹叶有什么功效与作用吗？今天的任务总算完成了，雨后的天空显得比平时更加晴朗。